大家好，我是小猪。虽然《鬼灭之刃》漫画已经完结一段时间了，但直到现在它的热度依然不减。毕竟动画版肯定比漫画版要好看，大家都在期待中。而随着它的热度越来越高，也出现了很多跟风的同人作品。所以今天小猪就给大家分享学院风《鬼灭之刃》同人作品。这次同人作品的创作灵感源自《鬼灭之刃》漫画版的大结局场景，不知道大家还能认出他们是谁吗？暖系少年炭治郎，为了拯救变成鬼的妹妹而走上了一条不归之路的男孩，从稚嫩到成熟，经历过绝望，却依然拥有善良的内心，对所有事物都尽心尽意，很有责任感，能真正的去为别人着想，是个无比温柔的少年。在漫画大结局中转生现代，已经是一名学生了。虽然记忆不在，但那个快乐的笑容值得我们在心中保留。美丽的蝴蝶忍姐姐。鬼杀队中的虫蛀，鬼杀队医疗设施蝶屋的主人，精通药学与毒理学，负责治疗受重伤的队员。而同人作品中的蝴蝶忍已变成了穿着白大褂的物理学霸。从周身环绕的毒气来看，那试验管中的东西显然不是用来治病的。不戴着猪头面具的伊之助其实是一个很清秀的男孩子，连十二鬼夜中的上弦之六堕姬都不得不承认他的漂亮。而同人作品中的伊之助，则是一个睡过头、马上就要迟到的学生，急急忙忙的，连衣服都没有穿好，感觉都要哭了。看起来还是那个冒冒失失的性格。还有大师兄富冈义勇，鬼杀队中的水柱，外表看似高冷，其实是不善于表达言辞，不懂得处理人际关系，说出来的话常常被误解，所以给人一种傲慢的感觉，其实非常的温柔。如果他当体育老师，估计其他科目的老师想要占用体育课都是一件难事。这么高冷又温柔的体育老师，谁不喜欢呀？鬼杀队中的樱柱与随天元，外表和行为都十分华丽的男子，头巾上镶有着许多钻珠，眼睛周边涂了红色花纹，指尖上涂着不同的颜色，加上手中的画笔，难道是要去搞艺术吗？樱柱不应该去学习音乐吗？这也太不务正业了吧！暴躁老哥不死川石迷，鬼杀队中的风柱，脸上经常挂着让人恐惧至极的表情，满眼的血丝让人印象深刻。初次与变鬼的祢豆子见面时，态度还很不好呢，对鬼非常厌恶，性格很暴躁。不过别人都在学习，风柱大哥你怎么还在当着宠物的面吃零食呢？求狗狗的心理阴影面积有多大？下面是我妻善逸，性格怯懦消极，十分胆小。每时每刻都认为自己马上就要死了，因此为了不想在单身的状态下死去，向很多女孩子求过婚，所以有了求婚狂魔的戏称。大结局中，他的愿望终于实现了，和祢豆子幸福的生活在了一起，还有了儿女，简直不要太羡慕啊！看到这里，不知道小伙伴们最喜欢哪个角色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里留言哦！喜欢小猪的记得订阅、点赞哦，爱你们！どんなに